今天晚上呢，给大家讲一个非常零基础的这款花头白色里边呢带着一点粉瓣的首先，正常的比例为太白为2，三绿为1，太白为2，三绿为1。毛笔清洗干净以后呀，我们调色。顺着这个颜料，你看去搅拌搅拌。它的颜色有点微微的发绿白里透着绿。晚上好，白里透绿的感觉就出来了调成牛奶状然后呢，整一个毛笔上不要有这种粘在上面黏糊糊的不要粘在上面黏糊糊的你看比例呢为2:1搅拌搅拌搅拌进来。OK， 慢慢的笔尖刮干，整一个检查一下颜色呢是否干净。你不要调的脏兮兮的要调的整一支毛笔比较干净。对，调的整个笔干净一点。然后呢，加什么呀？拿出一支小棍儿小棍子，把我们这个藤黄和胭脂加在一起，藤黄和胭脂搅拌搅拌藤黄和胭脂先搅拌搅拌，把它融合在一起，形成一个比较重的颜色，点在笔尖儿，比较重的色点在笔尖，搅拌搅拌，一定要搅匀搅匀它。如果不匀的话，它画出来那个花瓣就是有点脏脏的感觉有点脏脏的感觉。然后呢，蘸一点我们的焦茶，焦茶加入到我们整个毛笔的2/3，薄薄的调一层2/3。笔尖呢加一点点的什么呀？这个重色重色。笔尖来一点点就好了这样子就是调出什么我们那个一个花瓣的颜色能理解吗？能理解打个一点点赞能够理解的打个一点点赞。对，就调成这种颜色比较浅、比较白的一个花瓣一个白的花瓣，对吧？来，我们来试一下笔试一下笔，可以试一下笔你看小笔触，你看笔尖点一下，往旁边带过来一下。一半，咱们呀，只要保证它笔尖是尖的就行笔尖是尖的就行，能听懂吗？听懂给主播打个1。你只要保证它的笔尖是尖的就可以了一定要留尖一定要留的尖尖的。然后呢，我们拿一支干净的毛笔，干净的笔压成刷子的一样的形状压成刷子。好，拿一点什么玫瑰红在笔尖，拿一点玫瑰红在笔尖。然后呢，拿出一支笔你看，吸掉点水分咱们在这个花瓣的上面，你看，外面点一下，点进来，点出一圈粉色的花瓣，能理解吗？点出一个粉色花瓣，没有你可以用一支因为玫瑰红是常用色。昨天呢就有人问了玫瑰红是常用色，你今天可以代替，你明天也要代替吗？你永远也要一直代替吗？对不对？看到没有？画出一个白粉的花瓣粉白的花瓣。对你可以用一支呀，因为这是常用的颜色，以后也得用的，它用的量很大，是不是？你看粉白色斑斑是不是出来了？这样能听懂吗？一个粉白色的瓣那么我们你看用2支笔，一支呢去染这个粉色的，一支去什么画白色的，听懂打个1用2支笔，一支是粉色的，一支是白色的，听懂打个1。对，听懂给主播打个1就行。好，很好。好，我们继续看就是其实呢，有些家人你们来老师这里来看直播呢，其实你经常来，对不对？你说这是什么花瓣蘸一下我们的焦茶，
站一下我们，对，咱们也不是第一天来我直播间看了，对不对？对，站一下我们这个，对，站一下我们的重色，对不对？你说我划的是什么瓣？这是一个基本瓣啊，基本瓣。来，我们再来看一下基本花瓣的用笔是什么？你看啊，毛笔像我这样点的它，一开始轻轻的压下去，你看越压越长，一下，边压边往中间带啊，边压边往中间带，边压边往中间拉。它的用笔方向是这样的，是往上再往下，往上再往下。你看你点在这儿，点压下去，边压边滚边往下，是不是一个滑板一个滑板就都出来了？中间可以去调一下啊，你看，哎，带一个小边边，从外到内合起来，能理解吗？是不是就加出一个小单瓣出来啦？啊，白色的啊，这样一个白色小花瓣是不是出来了？然后呢，你可以像我这支笔一样去蘸一点点啊，我们的玫瑰红啊，蘸一点点我们的玫瑰红，一点点，对吧？啊，然后你看调在这儿，1、2，哎，提一下色，看见了吗？用这个笔尖向外向内去调一下色，这样画出这种粉嫩的花瓣就出来了。对吧？这样呢就调出了一个粉嫩的花瓣啊，带一点比较粉的花瓣。如果你觉得它的颜色太浅了，我们可以蘸一点什么呀？稍微多放一点曙红、玫瑰红啊，玫瑰红，稍微多放一点。你可以朝外面这样，你看点，用力一点，向里边加进来一下。是吧？颜色啊，朝外面向里边拉就好了，能够听懂吗？这样是一个花瓣的基本这样呢是一个花瓣的基本造型。这是一个花的基本用笔啊，基本用笔。好，我们继续画啊，蘸一下我们的焦茶，蘸一下我们的重色。好，这是一个单瓣啊，单瓣就出来了。来，我们看一下。这种单瓣的用笔是怎么用的？我们再来一起看一看啊！你看，首先我们注意一下用笔的方向，我可以先从中间开始画，笔尖你看躺、拉，手指头动一下，把它刮过来，边走边刮啊，边走边刮，对不对？你看，这是一个单瓣过来了啊！你看，朝这一边笔尖再点，哎，弯过来，提一下。对吧？然后笔尖呢向内给它合一下。对，大家不看的吗？直播间，对吧？这放在这儿，这不写着呢，对不对？这放在这儿呢，大家看呀。然后你看这个单瓣的用笔，你看1、2、3，分开去画啊，分开去画，对不对？分开去画就可以。大家现在我都在上面都能看得见啊，都距离都拉得挺近，都能看得见。蘸一下我们的焦茶笔尖儿，对吧？笔尖蘸一点点的焦茶，蘸一点点我们的重色啊。每一节课的回放都在课里。哇，今天好干呀，我觉得特别干，嘴巴都干了。你看。单瓣的用笔啊，单瓣的用笔一定是这样子的。如果我们需要画几个大瓣，你看也很容易。看好了啊，需要画几个大瓣。哎，笔尖你看点，看到没有？一个小瓣，能看见吗？画出一个小瓣，然后呢再点一下，哎，再拉长一个瓣，是不是又拉出来一个瓣瓣？对不对？好，点一下啊，点一下，你看。这个地方再拉出一个瓣，是不是啊？其实你还可以再多拉几个瓣。没有，就是有点干，嘴唇干的厉害。嘴唇干的厉害，太干了估计。OK， 你看这种单瓣是不是又出来了？然后你看啊，像下面这个地方，你看，哎，点，你看拉2，你看
就是说你下面这个底瓣这个地方，你想加多少瓣都可以，能理解吗？对，下面这个底瓣你想加多少都可以，理解了没有？你反正能够加出一个你想要的效果，加多少瓣都行。累了，我最近太累了。因为最近在搞装修，然后每天都在跑，早上眼睛一睁开就上班，然后闲下来了就去跑装公司，也没停啊，都自己在跑，自己在物色材料，然后再跟进，都是自己在跟。你看啊，这个单瓣，你看用这个玫瑰红，你看，哎，往下点一下两下，你看，是不是就出来啦？你看啊，再点，你看，哎，1、2，你看，是不是一半一半的？这样能理解吗？你看，注意大小。学会了没有？这个粉色的花瓣理解了吗？学会的话打个1了啊！这是玫瑰红，用玫瑰红去点出一个单层次的花瓣。因为今天晚上就会教大家画零基础的这种白粉，这个粉色的牡丹，就会教大家画这种零基础的啊。如果你们能够听懂的啊，你们就打1好了，因为就是为大家在考虑，教的就是零基础的，一半一半的这个用笔啊，一半一半的用笔。好，是不是？然后我们继续的啊，继续，然后你看，对，单瓣儿，对，都能听懂吧？这个单瓣儿是不是就有了？然后我讲一下啊，我们2个花瓣的叠加是怎么叠的？因为我们在画的过程中呢，你需要去练习一个花瓣的叠加法啊，花瓣叠加。对，你的花瓣是要叠加的啊，要叠加的。配色在这个角落上啊，看一下花瓣的双层叠加是怎么叠的啊？你看，比如说我们这个地方不是画了1层了吗？这个时候需要去叠加花瓣，大家看好怎么叠啊？笔尖向这个地方点一下，哎，向旁边弯过来，停一下，能理解吗？往上停一下，然后你看合一下。往里边弯一下，这样能理解了没有？向上合一半，弯一下，这个就是什么？花瓣的叠加法。注意了，对，你注意到没有？这个花瓣叠完之后呢，就是什么？要注意要打波浪的，上面是这种波浪状，你看，看见没有？上面的花瓣呈现波浪状啊。笔尖蘸的不是玫瑰红啊，笔尖蘸的这个是胭脂加上藤黄调出来的，上面是打波浪状的啊。然后你看这一边也是一样，你看点一下拿过来，一半啊，一半，不是玫瑰红啊，你看点一下下，对不对？朝这一边你看再添一半啊，你看，这样能理解吗？我们这样画出来上面的花瓣都是什么呀？都是波浪形的，一定要把你上面的花瓣画成这种波浪形，然后去叠加你的花瓣，能听懂吗？听懂打一个1啊！你要往上面叠瓣，就要把它加出这种波浪形的加成波浪形的。你如果说呢，正常情况下去拉因为我在课程里边讲到一个角度的问题。就是这个毛笔切下去的角度问题，你按照角度去切，它是不会拉开的。而且我讲到过它散锋之后怎么解决的。你看这里蘸一下我们这个重色，你看是不是又出来了？旁边你还可以再添，你看，哎，你看添过来，对吧？一个小笔触，再顺着这个中间给它盖起来。理解了吗？是不是这样一个花瓣就都往对笔的角度是有关系的啊？你看，是不是这样一个向上托起的花瓣就出来了，就托出了第2层，能理解打个1。那你需要画第3层，道理是不是一样？你看，添一点粉色，这样能理解了吗？就是说你需要添出第3层，道理是一样的呀。是不是也很立体？它是不是很立体？
对吧？只需要补一点点简单的粉色，毛笔比较干去补，这个花瓣不就出来了吗？能够听懂我这个花瓣叠加法的，你打个1；能够听懂花瓣的叠加法的，就请给主播打一个1，谢谢。啊，听懂了就给主播打一个1，很好。然后我们讲一下比较重要的，其实卷瓣你们都会画，比较重要就是这个大瓣。大瓣怎么画啊？你看我昨天晚上讲过，用一个淡色的，你看分出1条线、2条线、3条线啊。首先你可以分，或者说你看我分4条线也可以啊，分4条线，它有原则的。中间这一根特别长，两边2根特别短，能听懂吗？中间这根特别长，左右两边特别短啊，特别短。好，蘸一下我们这个焦茶，一点点焦茶。啊，再蘸一点点我们这个重色，一点点重色。然后你看这个时候怎么画了啊？你看笔尖这个地方，你看先往中间按一下，是不是就被填起来了？你看好了啊，哎，笔尖向左侧划一下，笔尖向左侧划一下，然后呢躺下，向右侧再划一下，你看散锋没关系，再慢慢的划开，是不是？左边划一下，右边划一下，听懂给主播打个1啊，听懂给主播打个1。左边划一笔，右边划一笔啊，我们顺着线去划，蘸一点我们的焦茶，一点点的焦茶，蘸一点点我们这个重色在笔尖儿，你看中间再点一下，左边你看划一下，右边划下来，听懂了没有？左边划一下，右边划一下，就你看这个笔尖对哪里？对着中间这儿，你看笔尖咱对着中间啊，然后继续的，你看我在这儿，左边你看划一下，然后呢右边划一下，对，这样能理解了吗？对，像画叶子啊，3条线，用3条线去画就好了。然后你看笔尖呢蘸一点点玫瑰红啊，颜色比较淡啊，比较淡。你看在中间，你看一下，填一填。简单吗？对，这样理解了没有啊？这样画出来，你看这种粉色的花瓣也可以啊，就完成了啊，一个粉色的一个小瓣就出现了。听懂给主播打打1啊，这个我讲那么慢，应该能听懂吧？对吧？这个讲那么慢，应该能听懂啊。扫呀，你也可以去添也没关系啊。这个呢，就是一个我们的对二次上色。啊，这样就是我们的这样一个单瓣，谢谢你的千纸鹤。你看花瓣的原理就是一开始咱们这个花呀，把它画成一个圆球形啊，一般情况下花头都是圆球形的。然后呢，你看我呢在这一边呀，这个就代表的什么？这个圆球就是这个球球，对不对？然后在它的花瓣下半部位是一个扇形。扇形就是它的托起的花瓣，顺着这个花的上面部位，你看，顺着这个花的上半部位，你看啊，再盖一个帽子啊，再盖一个帽子，然后呢，在尾巴这里，你看打开一个裙子，听懂了没有？我们一般分几步，第一步先确定一个小圆，第二画出一个扇形，第3步加一个帽子，第4步加一个裙子，1、2、3、4啊，分为4步去画。OK， 听懂了啊？我们一共分为4步去画。喜欢白牡丹的啊，你们喜欢在白纸上画白牡丹的啊？好，我们一起来看一下，怎么样画出在纸上如何去画白色的牡丹。
因为方法有很多种啊，它有脱白啊、脱白法或者染色法等等很多种。好，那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咱们呀就拿着这个结构去画，没有特定的去约束它的造型。其实一改花心，它可能是包菜或者其他什么造型都很正常。对，它可以是其他的造型啊，也可以是其他造型。好，我们一起来画一个啊，我们这一边的花头呢，朝哪边弯啊？我在这个画面的上半部位啊，你看我在这个地方，这个整个4尺3开宣纸啊，对，第一步画球，第二步戴帽子穿裙子，是的。好，你看，首先我在这儿画一个小圆形。这个圆形呢，我代表的是它整一个花头啊。稍等一下，好，首先我拿出一个白纸啊，你看，第一步画什么？画圆形啊。这个圆形呢，将确定了我们花头一半的位置。这个花头多大？你看，比如说，我想把这个花头画这么大。稍微干净一点啊，用清水去画啊。首先我们画一个球，首先画一个大球啊。首先我们先画一个大球，然后呢，第二什么呀？画一个扇形啊。这个扇形呢，我想把它画在啊，我想花头朝这边下面去，所以我想把这个扇形画在这个地方，对吧？你看。看见了吗？画出一个扇形，理解了没有？第一步先画球，第二步画扇形，听懂打个1啊。第一步先画球，第二步画扇形啊，先画球加扇形。好，我们在这个扇形里边进行叠瓣啊，进行叠瓣。首先笔蘸一下我们的白色颜料，对，蘸一下白颜料，非常好。我们只需要在特定的地方加瓣，这样呢你就不会把它的花瓣画大了。蘸一下我们的焦茶，一点点的这个重色。OK， 好，我们来看一下啊，这个扇形这里要怎么画啊？看好喽，你看，我不一定非得从底上画呀，我能不能在上面画？你看。只要不超过这个外围就行了啊！你看啊，笔尖点一下，哎，拉过来一个小瓣一下，对吧？在这空里边画一下，你看，好，按一下，好，再来一下，2下，3下，是不是就画出一个小扇形的花瓣出来了？画在哪里啊？画在这个半圆里边。能理解的话给主播打个1啊，能够理解的给我打1就行。我们呢把这个小扇形画在这个花瓣里边，好，蘸一点我们的焦茶，补点焦茶，补点焦茶，补点这个重色啊，补点重色。现在知道我的色是怎么补的啊？我把它放在这儿，对吧？小扇形啊，小扇形。你看我这边还填的不够，你看我再填一下，你看1、2。对吧？填到旁边，就是直到把这个扇形全部填圆就行。能够理解的话，给主播打个1啊；能理解的话，打一个1，谢谢。填成，你看，就围绕这个扇形去加。我这不是画一个半圆吗？这还有一个，看，还有一个小半圆啊，还有一个小半圆。好，蘸一点我们这个焦茶，一点点焦茶。晚上好，蘸一点我们的这个重色啊，一点点。你看下面不是还空着吗？但是你要注意什么？它的一个穿插关系，就是你不能全部给它都圆的特别圆特别圆，对不对？啊，你不要着急，不要在意它颜色加重它就不白了，加重就不白了啊。对，加重它就不白了，但是我课里边录的就很清晰的。然后你看，对，因为直播间它就是那样，你看我这边。
它连外围都看得见的，很清晰。但是那个没办法解决，然后你看这个单瓣啊，你看咱们顺着这个边边啊，你看下面再加一圈，你看啊，横过来啊，横过来，你看点往上一按，你看哎，扫过来一下，对吧？继续加小瓣啊，继续加小瓣，对，继续加一点小瓣，把这个小花瓣呢给它合在一起，蘸一点什么胶茶，一点点的重色，一点点重色，对，你看我们顺着旁边，你看我再添，你看现在哎，笔向上一按，你看，二宝呀，你这样爸爸画不来呢，宝贝儿，你下去好不好？然后你看这个单瓣，你看啊，向上面看，哎，慢慢的再糊过去一下，对吧？就往上再糊，你看是不是一个单瓣全部就出现了？是不是一个单瓣是不是就出来了？这样能理解吗？就是往上去盖啊，往上去盖，明白了吗？然后下面你看这里还有缺口啊，你看我朝这边给它压一笔过来，对吧？给它添起来。你看都是一样的用笔，你看一卷一刮，一卷一刮，理解了吗？这个时候你看我们下面这里不是有一个什么呀？有一条线，看见了没有？是不是刚好有一条线啊？把这条线给它盖住，刚好给它盖起来。你看笔蘸一点焦茶，蘸一点什么呀？重色啊！你看平时我们是怎么盖笔的？就把这个笔尖放在下面这里，你看慢慢的按。挪过来，笔尖在下面就行。你看，慢慢的挪过来，你看，看到了没有？是不是这样一个花瓣又出来了？然后呢，我们这扇形这里不是还有一瓣吗？对吧？那我们加出它的一个参差不齐的感觉，不要把它加太整齐了，要加出扇形参差不齐的感觉啊！蘸一下我们的焦茶，能理解吗？我们画的时候一定要。就是你不能把它画齐了啊，不能画齐，哪怕我们知道它是个扇形，对，对着线。你看，我中间给它空一点啊，空一点。你看，再朝这点，哎，向外笔尖描一笔，点一下，你看，是吧？是不是这样一个扇形就已经出来了？听懂打个一。是不是这样出来一个扇形了？听明白打个一，谢谢。听懂了给主播打一个一啊。是不是这样扇形就出来了？是不是看到一个小扇形啊？刚才我们不是画个扇形嘛，对不对？好，画完一个扇形之后，那这时候怎么加啊？笔蘸一下白颜料，蘸点白颜料。你看，蘸完白色之后加玫瑰红啊，加玫瑰红，太明白了。好，蘸一点玫瑰红啊，一点点，颜色薄薄的。你看压成刷子形状，你看啊，哎，一下啊，你看。从外向内添，看到没有？从外面向内添啊，笔尖可以加重一点，没事儿，对吧？它这样就能看得清。现在能看清楚了吗？这样能不能看清了？对吧？向里边压啊。现在能看清了啊，是个什么粉色的啊，粉色花瓣去压一压，对吧？一个粉色的啊，一个小花头就出现了。喜欢的话给主播点点赞啊，你看，对吧？粉色小花瓣啊，对，用玫瑰红去扫这个地，你看下面这些地方，你看也可以扫一点点，轻微的扫一点点。对吧？简单的提一提，用玫瑰红去扫啊。对，玫瑰红可以加点太白，也可以不加，这个不绝对。好，一个粉色的小瓣就出现了，喜欢的话点点赞哦。喜欢的话点点赞啊，对吧？一个粉色的小瓣，现在看得清楚了吗？现在能不能看清？刚刚说看不清楚的，现在能看清楚了没有？一提是不是就出现了一个粉色的小瓣啊？粉色小瓣。现在能看清楚了没有？那个哥哥还是姐姐的？
对，刚才说看不清的那个啊，对吧？笔肚啊，笔肚基本没有别的色，我只是说添了一点点的白色在里边，一点点而已是吧？啊，好，你现在能看清楚了不？啊，你看，现在很清楚了，滑板对不对？一个一个的滑板，你看是不是特别的干净？对吧？然后我们继续添啊，继续添，这样呢是不是一个半圆出来了？然后我刚才说了，这不是有一个大圆吗？还记得吗？这是不是有个大圆形？还记不记得？是不是大圆形？对，这有个大圆形。然后我们的大圆形上面加什么？半圆上面加一个帽子啊，刚讲了加个帽子，是不是讲加帽子呀？加帽子，你看就给它，你看朝这一边给它叠一个扇形的小帽啊，扇形的小帽。折啊，往上折，我把它我给你们把它一个线给加出来，加一个小帽子啊，或者说你看我们可以调整它，你看比如说这个地方画小一点，太大了啊，画小一点。好，一条水线是不是在这里？上面加帽子，帽子咋加？你看，哎，顺着中间，你看这个地方叠过来，是不是要加这么大一个帽子呀？能理解了吗？是不是加个大帽子？大帽子怎么加？看好喽，笔蘸一下白颜料啊，笔蘸一点白颜料，蘸一点我们的焦茶啊，焦茶，一点点的焦茶，一点点的重色。对，是的，它本来是应该用的是白色去拖，但是我换了一个颜色，这叫反其道而行之啊。你看，我顺着这条线去加，看好喽。你看啊，笔尖点，往上拉一条线，还记得吗？刚才说了拉一条线，对不对？你看中间，你看左边拉一条线，然后你看这边再拉一条线，然后呢再往这儿再拉一条线。刚才是不是讲过了？记不记得？左右各压一条线啊！你看我再朝这儿，好，往上拉一条线。对吧？拉出3条线啊，拉出3条线，对不对？然后你看，再反过来，你看啊，笔尖给它，哎，朝这个地方我再合一遍这个线，拉长，对吧？笔尖合一下，拉出一条线，朝这儿，笔尖你看往下再合一下，中间这个地方你看它自己折起来了，怎么办？不要去动它，笔尖蘸一点这个深色啊，在这个毛笔里边，你看。像我这样去描一下啊，不要盖它，直接给它描出来。你看你花瓣是不是就卷起来了？理解了吗？自然卷曲啊，自然卷曲，听懂了吗？听懂打个1。对，听懂给主播打个1就行啊。自然卷曲的花瓣是不是就出来了？一个花瓣，对不对？好，我们继续加啊，能够听懂打个1啊。非常自然卷曲的花瓣，能听懂打个1啊！继续画，你看，再蘸一下我们的焦茶，蘸一下我们的重色。你看啊，我在这儿添了一个瓣，那么你看我在这儿笔尖点朝这边添出一下，好，2个瓣，3个瓣，是不是这样可以添？对不对？继续的，笔蘸一下重色啊。先你看把这个两边的花瓣给它，你看先往上面挪啊，你看挪出来，是不是？对，我们先把这个笔尖的重色啊给它表达好，然后呢再沾点什么呀？重色，你看，你看哎，中间慢慢的，你看像我这样躺上去点一点啊，你看，哎，左边你看，慢慢的往上挪，左边给它合一下。左边合一下，再蘸一点胭脂啊！你看，再往中间，你看给它盖起来，你看，哎，慢慢的加深颜色，给它合起来，能理解吗？是不是你这样比较大的花瓣就表现出来了？这种重色的花瓣，你看它是不是都出现了？是不是很好理解啊？颜色好鲜气儿。对，我这样讲的大花瓣很好理解了吗？能不能理解了？能够理解给主播打1就行啊。用3条线去判定它的位置，能够理解的给主播打1啊。而且不要刻意的去加卷瓣啊，它会自然呈现出来。
花瓣会自然呈现啊，自然呈现。你看，我现在在这个地方，你看，哎，一个小圆，你看我加一条线，两条线，你看三条线，是不是啊？画个三条线啊，你看，第一笔你看点一下，向旁边翻一笔啊，向旁边翻一笔，对吧？第二笔笔尖向上翻一笔啊，第二笔尖向上，道理是一样的啊。先往什么呀？先往旁边翻一笔啊，好，再向上，你看翻一笔，是不是啊？对，辅助定位，这样能听懂了吗？你看现在这样花瓣不就一下就给你加出来了吗？是不是很快要加出来了？理解了没有？理解给主播打个1就行，谢谢。理解的给主播打一个1，谢谢。对，你看这几个大瓣出来的快不快？很快就有了，很快就出现了。好，蘸一下焦茶，蘸一下焦茶啊，继续蘸一下重色，是不是很快就出现了？然后再蘸一下我们的重色啊，你看这个旁边这呀，你看啊，咱们顺着这个边加一下啥？你看，加一条线啊，加一条线，对，加一条线。然后你看，哎，线上你看慢慢的，哎，给它往旁边带起来。对吧？加出一条线，把它这个线给它叠上去啊，给它叠上去。好，这个地方也一样，你看小帽子这一块，我加一条线往外翻，好吧？加一条线往外翻。然后你看笔尖点一下，哎，再往上再翻一下，然后把它中间给它合起来，是不是就合在一起？你看这个大瓣不就出来了吗？你看这个花的一个花头的整体造型就有了，整体造型就有了。那你看咱们在这一块，你看，哎，从这伸出来，加一条线，啊，我把每一个细节都表现给你们，让你们更容易接受。加一条线，蘸一点我们的焦茶，一点点的焦茶啊。你这样画出来的花，就是一方面你学的会比较快，因为有这种定位线去表达，你不会乱画，而且它画的还清楚，画的还清楚。你看这个时候，其实我们可以想一想。如果我朝，你看我笔尖可以反着画，你看我朝这边画，你看笔尖对哪里？对这上面，哎，按一下，是不是这样也可以啊？这是不是也可以？对不对？你看我再反着一笔，你看笔尖朝里，你看来一下，是吧？这样也可以，对不对？你看。对不对？你看这样的，基本上我们一个花心就合起来了，能理解打个1喽？能够理解打个1，是不是花心就合住了？对吧？我讲到这一步，应该都能听懂了吧？能听懂打个1，谢谢。能够理解的、能够听懂的，给主播打个1就行，谢谢。能听懂、能理解的，都给主播打1，谢谢。对，笔尖始终顶着辅助线在走，是的。然后你看啊，那很多人说看不清楚，你看笔蘸一点什么呀？我们的这个玫瑰红啊，来一点点啊，一点点玫瑰红，刮干一点，你看对不对？浅色的玫瑰红啊，你可以多加点水分，颜色比较薄就行了，比较薄薄的色。你看，你看由哎，对不对？由外向内去扫一扫啊，你看，是不是出来了？只要你扫的时候啊，就是只要你扫的时候不要太重，轻轻的啊，轻一点就好了，你不要太用力啊，太用力它容易搞脏啊，轻轻的，你看，对吧？是不是就出现了这样一个？你看，带着略微有点什么呀？略微有点微发着粉色的啊，花头就出来了啊。OK， 好，我们继续的啊，继续加，你看，继续去加，然后你看啊，把周边的花瓣，我们刚才讲过了啊，下面加完之后，
加什么呀？这一层加完之后，外面加一个小裙儿，还记得吗？加一个小裙子，对不对？好，小裙子我们也是一样的画啊，加小裙子了啊。对，然后你看，加一点我们的白色颜料，加一点小裙子撑开。小裙子怎么撑开呢？比蘸一下我们的焦茶，稍微多放一点焦茶。藤黄和胭脂不调在这儿了吗？这就是藤黄和胭脂加出来的。对，加完小裙子再修饰一下就完成了啊！你看这个小裙子怎么加啊？你看我们这个圆形的下面这半位，你看在这儿，在这个地方，你看点，是吧？一条小裙子看见了吗？啊，一条小裙子，对不对？然后你看在这个地方，你看，哎，再加出一条线，是不是啊？加出2个小裙子，能理解吗？理解打个1啊。对，能够看到这个深色的线的，你打个1。加出小裙子，蘸一下焦茶。主要是它很简单，这个花头是不是？你按照我教的画，按照我说的去做，你也能画出来。你看啊，笔尖儿，你看向里边点一下。其实我呢，不是说创意多，而是我经常在研究怎么样让你们学得好，怎么样让大家都能看得明白，这个很重要。你看笔尖点一下，你看，哎，慢慢的拉，哎，推开，对吧？推开一个半，再蘸一下这个重色，你看，哎，再往这拉一拉，哎，合着笔尖向下。然后呢，在你们学会的同时啊，再能多学几种技法。OK， 是不是大花斑就出来了？对不对？大花斑就出来了。好，你看这个下面这个地方啊，你看，蘸一下我们的白颜料，蘸一下我们的焦茶，单瓣的啊，一层一层的。是的，谢谢。蘸一下我们的这个重色在笔尖，你看啊，在这个地方你看。点按下来，哎，慢慢的向下面滑一下，对吧？慢慢向下面滑，然后你看这个地方，你看啊，再向里边点，哎，慢慢的向下面拉，哎，是不是又拉出一个大瓣啊？你看是不是又拉出来一个大瓣？继续滑，蘸一下白色颜料，蘸一下我们的焦茶，再蘸一点这个重色啊，蘸一下重色一点点。稍等一下啊，我把这个画好再开活动好了。笔尖蘸一点点，你看向下带，哎，带出一个小笔尖，对吧？继续带啊，继续带。你看再往下走，你看，哎，往里边拉，是不是又一个大花瓣出来了？对，就2种画法就组合出来。你看这个大花瓣不就出来了吗？蘸点焦茶，蘸一点我们的重色啊，2个技法也能画。因为其实我不太想讲那种特别零基础的啦，我们直播间的小白那种什么也没有学过的，这一波哥哥姐姐们，就这个技法你们能听懂吗？对，我今天晚上这样讲，就是小白的哥哥姐姐们能听懂吗？能的话你们就告诉我，因为我不太想讲那种特别简单的那种，那个不好看，我觉得，而且那个话太多了啊，听懂了是吧？那就好。你看是不是这样一个单瓣啊？小白是吧？对，我今天晚上讲的这个描线，你们听懂了吗？啊 ，OK， 你看是不是就出来了？这样整一个花的一个形儿已经有了，花型已经出来了，出来之后，你看老规矩，如果说你不想加这个红色，没关系啊。刚才说藤黄没用到是吧？你藤黄蘸一点花青，主要的问题是后续的呀，需要解决，这个需要一定的过程，好，我们继续的啊，这个会，你看啊，笔蘸藤黄加花青，调成什么颜色啊？绿色，看见了吗？笔蘸藤黄加花青，调成绿色啊，一点点。你看我蘸一点绿色，从这一边你看点一下。由外向内去翻，你看到没有？由外向内去翻啊！你看，
对吧？沾一点点这种浅绿色啊，浅绿色。由外朝那边啊，朝里去翻，你看，对吧？是不是就更有立体感？明白了吗？对，是深宣，是深宣，是的，啊，所以大家呢，你们只要啊多画，我跟你们说，绝对能画的哈，对吧？这个花瓣就出来了，画蓝色的花头嘛，蓝色的有很多呢，已经画了很多了，其实，OK，你看这样一个花头的又呈现出来了，对不对？可以啊，它有淡淡的绿色，一股淡淡的绿色在里边，淡淡的绿色。然后呢，我们加什么呀？整体的花头修饰啊，整体的花头进行修饰。可以，现在这一步很重要，这个底座打完了，可以截图。花头底座完成了，可以先截一个图，截完图打个1。这个时候请看，我们继续添啊，继续去添。笔啊，蘸一下我们的焦茶。蘸一下焦茶，蘸一下我们的什么呀？重色。来，我们来研究一下，这两边是不是空着？看见没有？这两花瓣是不是空着？哎，咱们呀，顺着这个地方，你看加一条线，加一条线，花瓣向上托起，看见了吗？你看，你能不能看出来，这儿其实就是一个花瓣？你看见了没有呢？看见了没有？这一块是不是就形成了一个小花瓣？听懂我打个1，你看。我把笔尖放在这儿啊，你看划一下，哎，合在一起，看见没有？它本身朝上啊，它就是一个花瓣，是不是？好，再蘸一点我们的什么焦茶，焦茶蘸一点重色啊，你看，朝这儿我再哎，你看，笔尖往上弯，是不是？然后你看啊。再蘸一点什么？蘸点玫瑰红啊，蘸点玫瑰红。很多人觉得这种单瓣它没有办法实现什么呀？没有办法去实现一个花头。其实请看可以的，你看蘸一下我们这个啊，这个叫玫瑰红，你看看到了吗？它是不是变成了一个花瓣？这样能理解吗？它是不是就变成一个花瓣？听懂了吗？听懂打个1，谢谢。所以说我们用了这个脱色的技法，哎，你就可以把它给变成一个花瓣啊，变成一个花瓣。好，继续添。你看朝这个地方我再加一条线，向上加一条线啊，你看，哎，一拖，对吧？拖一些比较小的瓣瓣上去，这样都好理解了吗？拖一种就是拖这种卷瓣啊，拖出来这种卷瓣。往上拖，往上拖，你看这个旁边这些花瓣啊，你看，咱们就全部用大瓣解决。你看底这儿，你看啊，首先点开一个大长瓣，好，长瓣，是不是？分出几条线啊，分出几条线，好，蘸一点我们的焦茶，蘸一点点的焦茶，蘸一点这个重色啊。能理解吗？我全部用这种方式去加，你看啊，点往上，你看，往上按一按，哎，一半，对吧？先按出一个单瓣啊，先按出一个单瓣，再顺着这儿，你看，哎，你看慢慢的带进来，你看刷一刷，刷，好，慢慢的拉长，是不是拉长一个大瓣？继续加啊，白色的，蘸点焦茶，白色加焦茶，蘸点这个重色。对吧？一半一半的去填啊，折一下，盖起来，看到了吗？是不是又一个花瓣出来了？翻瓣，蘸一点粉色啊，你看，对，这种方式画出来的花瓣，它的立体感会更强一点。哎呀，偶尔也给你们调整调整技法，不然都腻了啊！天天画同一种技法，其实很腻的啊。你看，哎 ，OK， 是不是单瓣就都出现了啊？对啊，你看，笔尖蘸重色给它调整调整，加点重的啊，你看给它哎区分出来，
区分一下啊，就比较清晰了啊，比较清晰了，是不是大家又看的比较入迷是吗？OK 啊，有些花瓣呢给它区分区分，对吧？有一些小花瓣给它稍微区分一下，你看这样一整个花头就画好了。我们看重色比例，家人们有的时候呢，就是我在调色的时候，其实我也一直在讲，笔尖点一点点就好了，不要太多，因为你没有办法去可控到你具体的比例，对，没办法去可控到你一定要比例多少，对不对？OK，这样一个基本的一个底座我们就画好了，然后修饰一下，对你没有办法去可控到它的这个底啊，你一定要画到什么程度？你看我怎么调的就对了啊，看我怎么去调的，蘸一下这个啊重色，就一点点，我要求很少啊，一点点就好了。然后你看啊，下面有些地方你看去修饰一下一个啊，一个一个小瓣儿去修饰啊，不一定画很多哦。你看这些地方啊，卷起来一下，对吧？整体的往上面修饰一下啊，叠一叠啊，叠一叠，修饰修饰。那么这个花头我们就画好了，对吧？修饰修饰，这个花头我们就画完了，对吧？这个花头啊就可以了。下面这块地方啊，我们要加那其他的啊，加一些向下散开的瓣啊，向下啊散开的小瓣，比如像这个地方，你看，添一个小瓣瓣就好了，对吧？添一些小瓣就好，外形真好看，谢谢。你看啊，添一些小瓣就够了啊，你不需要把它添很多，蘸点这个玫瑰红，蘸点黄色。你看，从外向内，你看啊，扫几笔，对吧？从外向内扫几笔啊，把这个花瓣给它撕出来，对吧？刚才吃腻了，谢谢。然后你看啊，然后整一块里边给它盖起来，花心一盖啊，花心一盖。你看我多蘸一点玫瑰红啊，多蘸一点玫瑰红，会很腻。其实花的一点点玫瑰红，然后呢，蘸一点你看重色，去添一添，把这个花瓣你看，哎，笔尖点，你看边点边往上按，边点边往上按，给它压起来啊，压起来。呵呵对，边点边往上按啊，边点边往上按。你看向里边收紧，你看点，对吧？向里边慢慢的收起来，慢慢收紧啊。蘸一点玫瑰红，蘸一点文焦茶，向里边不断的去收啊。喜欢的话可以点点赞，打个1都行。你看，对吧？向里边一层一层的去收啊，往上收，往上收，收到一定的程度之后呢，你看，笔蘸一点焦茶，多蘸一点，蘸一点这个啊深色，蘸一点深色，蘸一点我们的玫瑰红。对大家，对，画完花头应该就有5万了吧？我花头快画好了哦，你看勾一下，你看。对，所以请大家呢也帮主播点点赞，谢谢。哎，往上压，压，再往上压，直到你整一个花头都压住就行了啊。包菜富贵，皇冠也富贵。其实呢，其实是怎么说，家人们啊，有的时候就看你自己去怎么表达了，就并不是说花头的问题，而是画不好的问题。OK 啊，OK，就其实是大部分原因啊，是因为有一些花头画不好，有些花头画不好，所以就感觉不对劲。其实哪一个造型也都很好看，哪个都很好看。问题就在于画不好的问题上面，不是说花头本身是没有问题的，哎对吧？你看，
这个是皇冠，你说它不富贵吗？它很富贵。这个是皇冠，这个是皇冠啊，这个是皇冠，不是包菜啊。所以问题就是，并不是说包菜看着富贵，这个可不比包菜富贵多了，对不对？这个是绣球，你看这个也富贵。近距离你看啊，这个也富贵啊。所以问题就是，你看这个。这个也是皇冠，这个不是包菜啊。对啊，你看这个也富贵，所以问题不是，并不在于说，那这个是包菜，这个包菜。对，这个并不是说花的问题，花没什么问题，花没有问题啊。修饰一下小花瓣。OK 啊，点一点点，是呀。点一点点这个，然后呢，我在里边画什么？画一个花心儿，画一个花心啊。那么我这个花心呀，画起来呢就是一个绿色的，谢谢。花心儿我画的是绿色的。笔蘸太白，哎，还是找不着颜料。笔蘸一下我们的太白和翡翠绿啊，去画这个花心儿。笔蘸太白和翡翠绿，或者是怎么办？来看这里，我教你们啊。很有意思的，很有意思的，请看好了。你看我笔蘸点清水，加什么？加很多很多的玫瑰红。笔蘸清水加玫瑰红，比较多啊，比较多。然后你看我顺了这个花心，你看，哎，向周围扩散，看见没有？中间这一块啊，向四周去扩散。理解了没有？中间这一块啊比较深啊，对，我今天讲的这么细，应该都能够理解了吧？对吧？玫瑰红向周边扩散，对，今天讲到这个程度，应该都能够理解啊，很细很细。然后你看，笔是太白加藤黄，加上花青，它会有点绿绿的颜色。太白加藤黄加花青，有点绿绿的颜色，对吧？有点绿绿的颜色啊。然后你看，我顺着中间这个地方呀，你看，啊，顺着中间这个地方，你看啊，中间这个地方开始加，你看啊，它是一个有点微微向上斜的，所以说我把花，你看加在这，左边来一笔，右边来一笔，看见了吗？左边一下，右边一下啊！保姆还保姆，以后叫我小保姆，谢谢。好，拉进来，你看，一层一层刮过来，哎，一层一层刮进来，不要去平涂啊，刮进来，两边留点凹陷，加出一个什么呀？里边绿色的这个小雌蕊啊，加一个绿色，对，加一个我们绿色的雌蕊啊，雌蕊，你看再往上，哎。1、2啊，对吧？加一点这个小芽啊，小芽。因为我直播间讲的，经常就会讲的内容是不一样的，啊，这样都不一样。你看，加一个小芽，苹果型的是吧？加一个小芽。然后呢，毛笔啊，蘸一点啥？蘸一点这个胭脂啊，蘸点胭脂，或者纯白色颜料去勾勒都可以。那么我这个蘸的是胭脂啊。对，糊着糊着就不糊了。对，笔蘸一点这个胭脂，你看，啊，多蘸一点胭脂。你看，我在这个周边呀，把这个小蕊给它叠出来，你看，哎，注意什么呀？你看要有穿插关系啊，要把它的关系给表达出来，就是它是有什么？你看，它有穿插关系，谢谢漂漂亮。啊，它有穿插的关系，你看，中间点一下啊，1、2啊，给它盖起来。啊，昨天那个嘛，我刚刚给它更新上去，昨天那个应该下了播就能看见了。对，我刚刚给它更新上去，下了播就能看见。已经上传了。对，已经上传了。
下了播就能看见。课程2，课程1包括课程2，课程1包括课程2，课程1更新的，课程2是不更新的。课程1只有那种基础的很简单的那一种，课程2是基础的包括提高的。我课程2活动就是只有国庆节才有。OK， 而且课程2准备下了啊，准备下架了，他就是没有这个课程2了啊。你看，来给他加一加就好，加出一个小慈蕊啊，小慈蕊，喜欢给主播点点赞，点点赞。所以大家呢要课程2或者课程1要抓紧时间的。好，蘸一下白颜料，用白色颜料去勾一下，纯白色，纯白色啊，纯白色。而且我们课程2它是随着分布图，课程里边就有分布图呀，前面就有分开的啊，你看，而且我们的课程它是会，其实大家也知道，我的课程里边有大尺幅的，我是不分开的，大幅的和基础课穿在一起的，我没有去给它分开，所以呢，我的这个价格会随着课的增多而增多。对，就是慢慢的会涨啊，会涨的。OK， 你看这样出来，它会涨，因为像现在是230多节了，到250节的时候，我又会调整一个价格，会稍微高一点点。OK， 然后加一下我们的什么呀？小蕊丝啊，小蕊丝。但是我讲的，对，就是我讲的这个内容，一定是比较细致的。蘸一下白色颜料，纯白色。对，就是你们看我在直播间讲的这个感觉了，就是课程里边讲的感觉。OK， 而且你那一套课，只要你愿意看，你可以一直看，就是一直提高下去。OK， 我们顺着这个边边加一些花丝儿啊，你看，你可以一直去提高。我觉得等你们画成这样子了，也就不再需要提高了吧，就已经是高手了，其实。对吧？像我们跳总一样，大家一直更新，是的，是一直更新的。它会重点就在于我们这一套课，它是可以提高的一套课程。你要想学简单的，有前面一些很简单的，而且穿插一些特别简单的小白的内容也有。你要想学难的，有这个可以吗？这个够难吗？还有更难的。对，还有比这还难的也还有，就难不是说花瓣的多少，而是技法的提升。就大家学过都知道啊，就这个花明显就看的是不一样的东西，其实还要加一些丝，就这个大家其实去看，那完全这个花头已经不是一个东西了，就完全跟前面基础的啊，那是两种东西，因为我的风格是一直在调整的。难的也可以画，简单的也能画。OK， 加出一些小花丝，对，跳种就画得很好。加出一些小花丝，对吧？加完花丝之后去点白啊，去点白。很多人还在犹豫的，会觉得哎呀那么便宜，肯定便宜没好货。大家可以去看一下就知道。有那种超级零基础的，你不懂可以问，你可以问我。我可以告诉你第几节到第几节哪些适合你们去学的，哪些会适合你们去学的。有些课程我都是在调整中的，包括哪些课程？哎呀，这个蘸白色颜料，有孔雀图，有小红腹锦鸡，包括牡丹的各种画法。对。有牡丹的各种画法 ，OK， 你看，加一点这个小蕊丝啊，对，加一点这个，你看淡淡的啊，你看，哎，加一点点。其实很多人都不相信，觉得为什么会这么便宜？其实我跟大家讲，是因为有一次我在涨价的时候，有一个学员告诉我，他说老师要亲民一点，要亲民一点，所以我就没有调了。对，所以我就没有调价。OK， 加点这个啊，蕊，你看加进去，就调的幅度很小。OK， 加一点点。
OK， 看到了吗？这个蕊就出现了啊。喜欢可以点点赞啊，点点赞。你要学大公鸡里边也有，红腹锦鸡、孔雀都有，蝴蝶、小鸟都在里边。OK， 一直更新，一直更新。首先，B站藤黄，我把配色拿给你们看啊。这是我们叶子的配色啊，叶子的配色。B站藤黄，B站藤黄。比战一下我们的藤黄，是的，管理员，你现在去帮一下他们，用你的 telephone 去帮他们。藤黄加一下我们的3绿，藤黄加3绿。对，不要拖太晚了，大家要休息的。蘸一下我们的藤黄，加上3绿。对，你现在去吧，藤黄加3绿。你看，加一点点，你看笔尖挖一点点什么花青，挖一点点的花青，看到了吗？笔尖挖一点点花青啊，然后呢，你看左边擦一下胭脂，右边擦一下胭脂，看到没有？左右两边擦点胭脂，听懂打个1啊，听懂打个1。藤黄3绿花青加胭脂是叶子的配色，叶子配色啊。好，继续看，你看我这一边是空着，你看我点，首先划一笔啊，先划一笔，划完一笔以后，你看，哎，往下拉一下，看见了吗？叶子是不是感觉像那种两边有颜色，中间没有颜色了？中间是绿色，两边是胭脂色，能理解了没有？听懂了吗？是不是简单了没有？两边有颜色，中间没有颜色，是不是就出现了？理解打个1，谢谢。啊，这个好学吗？然后呀，我们拿一支这个毛笔反过来啊。如果说你们呢害怕自己树枝画不好，很简单，拿出一支铅笔啊。你害怕画不好的，就是这个地方，你看，哎，1啊，铅笔划一下，哎，2啊，你看再折一下，你看，哎，3折一下，然后呢4出来一个干啊，2个干，那3个干，4个干，简单吗？对吧？我们用这个铅笔给它先划一道啊，先划一道啊，然后你看顺着这个边边，毛笔侧过来，点1，对吧？还分开2、3啊，下来添一下。你看朝这个地方，你看啊，毛笔你看侧过来，加一个小瓣啊，加一个小瓣。藤黄啊，3绿花青，再加点胭脂啊，你看继续添，你看朝里边啊，你看给它翻起来。你看啊，有些花瓣是这样的，对吧？往上折上去啊，往上折，对吧？向下面扫一扫，向下扫一扫。然后呢，你看用胭脂这个重色呀，把这个左右两边给它分开，你看朝这儿，对吧？添出一个小枝干。哎，好的，已经看到了啊，好的。然后你看再蘸一点胭脂啊，再蘸点胭脂，你看朝这个地方去点，然后向上1、2，对吧？分出一些小干，看见了吗？分出一些小干干，这个地方点，向里边翻一笔进来，看见了没有？因为这个牡丹的这个枝干是这种皮儿，它会包着的啊，有一种皮包起来的啊，你看，理解了没有？它这个皮就是牡丹外面不是有一个那种花，它是包着的吗？一个这个就是它另外有一个小皮一样包着。你看这一边啊，你看先挑完之后，你看笔尖顺着它，你看，哎，走，轻轻的，对吧？添出一个啊侧瓣，这个地方点向上，你看，哎，往上加一个小瓣，是不是？然后这个地方也是一样啊，你看朝这个地方，笔尖点一下，哎，往上拉一个小瓣瓣，对吧？拉出一个小瓣，花萼是吧？啊，是叫花萼吗？我不知道，不是很了解啊。你看这个小单瓣，你看朝这个地方，你看，哎，再添一下，你看点，哎，往上出去，对吧？多上去一点，是不是这样一个牡丹造型就出现了？是牡丹造型就出现，你看它是一个向下折起来的，向下折起来的。蘸一下这个胭脂，你看朝这儿，你看啊，添一笔出来。OK 啊，添出来，
啊，一些小叶子。然后呢，添完以后呀，我们要干嘛？我们开始加什么？加我们的花叶啊，花叶。这是一个它是一个比较重要的一个主瓣啊，主枝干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好，毛笔呢清洗一下啊，清洗一下，加一点我们的赭石啊，加一点赭石啊，喜欢吗？喜欢点点赞啊，比较干净啊，画风比较干净。我不知道，好像是吧，可能是。好，蘸一下我们的赭石，蘸一下赭石啊，还有一朵花，慢慢来，蘸一点赭石。如果你们希望我一会儿讲这种小白的啊，零基础的，这个要比较考验我的耐心的啊，但是你们又想听的话，那你们就帮我点赞，那我就会画的比较快啊。蘸一下墨汁，是4水3开的，蘸一点墨汁啊，蘸一点墨。来看，我来分享一个小技巧啊，小技巧，分享一个技巧。家里有纸巾是不是？你看，把这个笔肚的这个吸干，毛笔给它查开，毛笔查开，查成这种刷子一样的啊，用这个地方你看，去刷一刷啊，刷出这种干干的，你看，把毛笔拧成这种干干的感觉啊，干笔知道吧？拧成干笔，而且带分叉的，听懂我打个1啊，毛笔给它拧干，带分叉的，然后顺这个地方你看，点1、2折进来。你看好了啊，笔尖像这个地方，你看，1、2、3、4，看到没有？学会了吗？对吧？给它点一点啊，点一点，带点分叉啊，这个非常简单，适合我们零基础的家人们啊去画的。你看，朝这个地方点1、2啊，是不是上来了？非常适合你们啊，小白啊，比较干的这个笔呢，去添啊，去添，你看。是不是出来了？你看，对吧？然后毛笔给它整干一点啊，整干一点啊。然后呢，你看，给它拧开啊，像我这样，你看，加一加啊，你看，蘸一点墨汁儿，你看，添一添。学会了吗？这个枝干，你们学会没有？是不是很简单？你看，添一下外面的。分开的啊，小瓣瓣。其实呢，我们一般情况下最好是一笔出来啊，最好是一笔出来。但是呢，我为了让我们零基础的家人啊，你可以早点看到希望啊，早点啊画好。那你看，我教你们这个，对吧？啊，是不是？是不是就出来了啊？它主要是这款，它比较适合我们的零基础的小白啊，比较适合小白们去表达，对吧？好，蘸一点我们的赭石，来一点点，因为这个比较好画啊，比较好画，对不对？再蘸一点这个赭石，你看，扫一下，对吧？扫一点赭石啊，扫一点赭石，没事，我一会儿还画一个画图，不着急，对吧？一个比较小的啊，小单个就出现了。完成啊，完成一个枝干。没事，我一会儿还画一个花头，还画的，不着急。这个时候呢，你看，我们加一下叶子啊，加一下叶子。叶子是怎么画的啊？笔稍微洗掉一点，毛笔清洗一下，看好叶子调色，笔蘸藤黄，加的湿湿的，加点花青，加比较多的，你看颜色比较多的花青往里加。欢迎来福啊，来福，笔加多一点花青。能看到吗？对，喜欢我叶子的家人啊，点点赞。OK， 多加一些叶子，笔尖呢蘸一点胭脂啊，叶子加点胭脂。对，我画下个花头。OK， 你看我朝上面这个啊花这个叶我继续添出一个最长的小叶啊，添出一个比较长的叶子啊。哎，没事没事，你看啊，注意牡丹的叶子是这样的，笔尖点按下去。拉出来，拉长一片，看见了吗？欢迎啊！拉长一半，看到了没有？稍微拉的比较长，你看顺着这个边边，你看点，再折过来一个瓣啊，折过来一个小瓣，这是一半，再来一半，你看点折进去。注意了，牡丹的叶子是什么？是3叉9顶的，你不要把它画成什么单瓣叶啊！你看，
对吧？一个小叶子就出来了。对，是的，点完就不用点下一个赞赞了。好，蘸点胭脂，是不是就出来了？你看朝这一边，你看，哎，点往下拉，对吧？小小的小叶子啊，小小的小，谢谢。你看藤黄加点花青，小小的小叶儿，蘸一点这个胭脂啊，蘸点胭脂。你看，继续朝这块，你看，对吧？这样的我们一组的颜色就出来，好仙儿。一会儿我画给你看好吗？不着急。你看是不是出来一组小叶子了？看见了没有？出来一组小叶子，是不是？好，我们继续加，继续加。有一些叶子呀，你得加到这个花下面啊，才漂亮。好，你看蘸一点这个，笔多加点胭脂啊。我今天不加墨啊，不加墨，我今天没有加墨啊。我把叶子的颜色给你们放这儿啊，加这儿。然后你看下面这个小叶子，我加到这个地方啊。你看笔尖点一下，哎，往下拖一笔，一笔，好，两笔。你看，慢慢的去翻转，你看穿过它。这样理解了吧？你看，这样子画出来这个啊，线就在我们这个下面。喜欢吗？这个花头加这个叶子是吧？然后你看好了啊，我们在画叶子的时候一定要注意什么？穿插关系，就是你的叶子不能单朝一个方向。藤黄加点花青，很多人画叶子就是习惯性的啊，单方向。你单方向的叶子就不够灵活，知道吧？对，单方向叶子就不够灵活，理解了没有？不要画单方向的叶子啊。好，我们来看一下举个例子，比如说我的有一串叶子是啊，在这个地方你看来一个横着的，看到没有啊？这样的叶子你看朝这一边出来，是不是朝这一边出来的？哎，我顺着你看这个地方我折一下，再来一片叶子在下边。谢谢我吉姐姐，谢谢我跳动姐姐。你看这样一片叶子是什么？它中间给它折起来，但是我没有去包着什么呀？包着我们的花啊。叶包花就是比较严重的一个问题。就习惯性叶包花的人，那你以后经常画就是什么？你笔提起来不就是画完花你就画叶吗？你会形成一个不好的习惯，明白了没有？你看，包括我在这个地方，你看点，不要养成不好的习惯啊。对，大家不要养成这种不好的习惯。这个习惯不好的话，就以后你在画的时候呀，就很麻烦，因为你的笔拿起来就是一个造型嘛，是不是？就你的笔拿起来啊，我们啊画起来，它就一个样子，那样子画出来呢，那你以后怎么办？你以后就一直那样子了吗？对不对？那肯定不行的。就你画来画去，你画多少年了，没有什么变化，因为养成一个手感了，它会变成一个手感，一直在点。啊，我们跳总是监工。你看，我们像这个边边上啊，你看，看好我的叶子用笔啊，看好叶子用笔，你看小叶咋用笔的？你看笔尖点，哎，往下提起来，往外带一个勾。好，朝下笔拉起来，注意回一下，注意回一下。你看我这样回过去以后呀，啊，你看向下回一下，你看啊，是不是这几片叶子是什么？朝下的，对吧？是不是朝下的这个叶子，对吧？然后你看朝这点，你看朝下面添进来，对吧？添进来一个啊小叶子，能理解吗？这样能理解没有？对吧？然后你看，对，马上10万了，没事，慢慢来吧，不着急，不着急，没事，不要急啊！你看我朝这个地方，你看啊，点擦，再分什么呀？对。点了点都要休息啊！你看，我们往下面走，你看蘸一下藤黄啊，辛苦了大家，没事，我慢慢来吧，我来得及。蘸一下花青，蘸一下花青，蘸一点胭脂，对吧？你看我继续画，笔尖这一块，你看点，哎，拉出来一个叶子。现在明白没有？你叶子应当是有穿插的呀。
是不是？咱们的叶子是不是应当需要有穿插？有穿插才好看嘛？这样能理解吗？对，不着急的，咱们都能上10万。对，我跳总，因为跳总太可爱了，我好喜欢跳总的。OK， 你看，偷偷的眯着看见你了。你看我们这个叶子发现了没有？它就是又往下长的啊，这样一个叶子它是往下面长的，这样呢就会你看让你的整一个画面的这种透视感会比较好，它会比较有透视感，发现了没有？听懂了吗？有这种透视的感觉。好，继续的啊，蘸一点藤黄，蘸一点花青，多放点花青，蘸点胭脂啊。因为我今天没有去加这个叫啥？你看我在下面，在下面这个地方再加一个叶啊，加到这个下面这儿，加这儿。所以说你让怎么样的这个叶子，你看花很漂亮，你看，就通过这种叶子不断的去叠啊，你看。对吧？通过这个叶子啊，不断的去叠加啊，把这个叶子你看加的这个整个花加的非常的漂亮，对吧？喜欢就好，喜欢就好啊。谢谢了您，谢谢了您诸位啊。蘸一下我们的胭脂啊，你看朝这边，谢谢了您诸位。蘸一下胭脂，你看。OK 啊 ，OK。然后呀，我们蘸一点这个藤黄啊，加点胭脂，你看，刮干一点啊，刮干一点。今天不开会，没有多少叶子，点向下扫进来啊，扫一只小叶子，周扒皮啊 ，OK， 你看，哎，拉出一个小叶 ，OK， 你看这样是不是？你看又个小叶子往下面撑下来啊，撑下来，哎呦。是不是？然后呢，加一些颜色比较淡的叶子啊，加一些颜色加一些啊颜色比较淡的叶子，蘸一点我们这个藤黄，蘸一下3绿啊，蘸一下胭脂，谢谢。对，然后你看我们继续的，有些叶子需要啥？你看，哎，朝这儿穿插一下，哎，一下。看到了吗？有些叶子可以藏在下面的啊，你可以藏起来，然后藏在上面，藏一藏。藏的时候，你看点向上一翻，对吧？你那一块给它，对，给它藏一藏会比较会比较好看。好，这个地方你看，哎，扒一个啊小叶，这个地方。完成啊，完成！你看这样子，我们这一边的处理，你看它也是有细节的呀，不然就显得特别的单调，对吧？不然就会显得很单调。你看这一块我们处理好了，处理好了，蘸一点藤黄，蘸点胭脂，你看搁这儿，左边往里边包进来一下，朝上面再包进来一下，看到了吗？人家这个地方是这样子的啊，点一个小尖儿，点一个向上啊，就好了。阿宝，信不信我打你？阿宝，对吧？这样子，你看我们这一块叶子处理好了，接下来呢，我们去画一下啊，上面的啊，上面这一块叶子再处理一下。阿宝又来了，阿宝睡醒了，他睡醒了，蘸一点花青，再蘸一点胭脂，花青蘸胭脂啊，一点点，对吧？发嫩的枝干，发的嫩枝很真实，是吧？好的，你看旁边这些地方，你看，哎，点一些小叶子出来。阿宝，你要偷喝是不是啊 ？OK。然后呀，我们在这里再加一个花头出来，再加一只花头啊，再加一个花头。好啦，要看花头的人，你们看过来了啊。对，要看画花头的家人，请看过来了。你看，首先第一步，我得在这个夹着你的尾巴好吗？给你，你夹一下行吗，宝贝儿？那腿给你压着，去，夹住它。然后你看，我们得在这儿
得在这儿啊，你看向上画一个上升的花头啊，向上啊上升的花头，我还是一样拿一支淡色的啊，这个带水的笔啊，给你们圈一下好吗？好，看好了啊，这个上升的花头怎么画？首先第一步画一个什么？画一个圆形。首先第一步啊，谢谢。首先第一步，先画一个圆形，看到了吗？然后第二步，画个什么呀？扇形。理解了没有啊？理解了打个1啊。第一步画圆形，第二步画扇形。听懂给主播打个1。第一步画圆形，第二步画扇形啊。好 ，OK， 笔蘸太白加3氯啊，有点干了啊，笔蘸太白加3氯有点干了，主要是没有水，不是不喝，就给二宝烧了点水，但是那个水没敢喝。然后呢，蘸一下我这个焦茶，笔蘸一点焦茶，谢谢大家对老师支持，谢谢你们。笔蘸一下焦茶，蘸一下我们的重色。重色是藤黄加胭脂调的啊，重色是藤黄加胭脂调的，不喝了。OK， 看好了，我们呢在这个地方呀，把这个扇形叠加起来，你看，看见了没有？咱们把这个啊，你看，谢谢大家啊，我们把这个扇形给它盖起来，至于你想怎么盖都可以，明白了吗？啊，你想怎么盖这个问题不大，只要是把它盖成一个什么形状呀？你看，看见了没有？你只要把它顺着扇形去加就行了。能够听懂打个1。对，大家可以休息一下。对，我在讲课的时候可以休息一下。这样能听懂吗？把这个扇形先加起来，用的是小号啊，姐姐啊，用的是小。美甲姐姐啊，那是小号。哇，好恶心啊你！OK， 扇形加起来就好了啊。你看旁边这个地方再加一下啊，手机上全是我的口水喷到上面。OK， 是不是？把扇形叠加起来，你看，哎，这样能理解啊？这样应该能理解吧？能理解打个1。能够理解的给主播打个1，谢谢。加扇形，加完扇形以后加什么？加扇形以后加什么？你看我上面是不是有一个圈圈，对不对？加一个圈圈。那个也是一个主播啊，一个还比较熟的主播，看见了吗？加一个圈，然后你看啊，顺着这个地方，你看，对吧？你看到没有？顺着对半圆花头继续加，好看怎么加半圆花头啊？看调色，笔蘸太白加3氯，加的比较干，我快用完颜料了。然后我加的是焦茶，笔蘸一下焦茶，加一点这个重色，一点点重色。来看一下这种花瓣是怎么加的啊？首先中间这个地方它最长，你看拉出一条线，最长一条线，对吧？旁边再拉一条线。下面拉一条线，看到没有？拉出来3条线。第一步往下面加一笔，第二步往上合。二宝，你弄你毛上了，是往上合一下，对不对？对吧？看到了吗？是不是往上合一下？记住了没有？蘸点焦茶，蘸一点这个啊重色。你看朝这一块啊，你看。笔尖往上按一下，哎，再给它翻过来，理解了吗？淡定的二宝啊，这样能听懂了没有？就是把它分成3笔，然后合在一起。听懂的话给我打个1就好了啊。你这拿去给你还不行吗？拿去，给你啊，这样能听懂啊。好，继续的，分成3条线啊，分成3条线，是不是很好理解啊？你看这里还有个半圆，你看，哎。1条线，2条线，3条线，对吧？你看笔杵着一边拉一条线，对吧？笔杵一边拉一条线，
笔对着另外一边，你看我再拉一条线，一条线，两条线。喜欢你二宝，听懂了吗？是不是很简单？用3条线的方式去画，你会把它画得很好。然后你看中间这个地方，你看你合一下，你故意的二宝啊！你再给我推，伸回去，他故意的，他这我不想跟你玩啊，你去那边好不好？来，然后打我画画，亲一下，是吧？OK， 好，我们继续的啊，继续。沾一点这个啊交叉，你看，向上添，你看，哎，往上添开，所有道理都是一样的啊。分成几步啊？分成3步去画，听懂了吗？就分3条线啊，所有的向上托起的花瓣啊。就都是向上画3条线，你看下面这些地方都是一样，你看，点啊，这可舍不得打它，舍不得。对，供着平时在家都是没卡。OK， 你看是不是向上托起的花瓣就有了？然后我们来加一些侧瓣啊，侧瓣。你看侧瓣怎么加的啊？你看我在这儿，笔尖点往上一拉，往上一拉，哎。拉出一个小瓣啊，拉出个小瓣，对不对？好，再沾点重色，你看，我顺着这个边边，你看我再翻一个瞄它，你看再走一个小瓣，是不是又走出一个小瓣，对不对？你看啊，一个一个小瓣是不是就加出来了？能够理解的给主播打个1就行，能够听懂啊。然后你看我朝这一边，你看加一个什么呀？卷曲的瓣瓣。其实很容易的，你只要把这个毛笔给它，你只要像我这样啊，给它画一条边，画一条边，蘸一下我们的交叉，蘸一下这个重色啊，对应着按照我说的去画，你们都能画到哈。你看，笔尖慢慢的加，哎，滚过来，慢慢的加，慢慢的加起来，有刻度啊，有啥刻度？有刻度，有啥刻度？有几克？对，我把你们这个定位我教大家啦，对吧？然后你看下面这个地方更简单啊，更简单。就很多人其实呢比较懒哦，你说那就这样呗，你看拉出来一个瓣，一下2下，拉长啊，拉长，谢谢，拉长。其实呢主要就能够教会你们，就是一件值得比较高兴的事情，哪怕我画的慢一点也不怕。蘸一下我们的交叉。蘸一下这个啊，重色。你看剩下的花瓣怎么画？请看好了啊，笔尖点一下，你看，哎，左右两边给它挪一下，朝下面拉过来一个瓣，哎，一个单瓣啊。再蘸一下我们这个啊胭脂啊，蘸着胭脂，你看，哎，向下再挪一下，看到没有？一半一半的给它压出来。看到了吗？层次感就会非常的强啊！你看，是不是层次感很强？一半一半的。好，我们这个地方你看点进来一下，然后呢，顺着这个地方你看再来一下，一半，3瓣啊，3瓣。对，我尽量去教会你们，蘸一下我们的白颜料，蘸一下我们这个交叉，蘸一下这个啊重色。你看好了，用笔是咋用的啊？笔尖往上面先挪一挪，朝下面盖过来，看见没有？先挪一笔啊，朝下面盖。这个地方也是一样，你看，先挪一下，是不是？花瓣层次感是不是呈现出来了？你看，给它再压重色压，你看，是吧？理解了吗？是不是很容易？其实，你看，再来一条线，你看我在这儿。笔尖点一下一条线，对不对？好，朝这边一条线，朝下面看这一块，哎，拉一条大线，长长的一条线啊。好，蘸一下白色，就3条线去画，把它盖起来啊，盖起来，蘸一下白色颜料。所以你们想画这种白牡丹也很容易的啊，白牡丹很好画，就
不用再总是想在仿古轩上画，仿古轩上面当然也能画白牡丹，但是呢，它不太活啊，不太活，它比较赶，就是画的会比较赶一点啊。蘸一下这个，因为我有时候也会在仿古轩上面画，但是我觉得不是很活，所以我没有用仿古轩啊。蘸一下这个焦茶，你看继续翻，哎，往下拉一半，对吧？一半一半的去拉啊，蘸一下这个。虽然说画在白纸上你不太好控色是真的，但是它出来的效果一定是比较好的。就目前来说，我试验过很多次的效果啊，那个白纸上画出来白牡丹还是比较好看的。你看啊，把这个你看这些颜色给它透一透，哎，完成啊，完成。你看这几个花瓣是朝下的，是朝下面的，然后把中间花心儿朝上，我们托起来啊，托几个大瓣，好吧？托几个大瓣，笔蘸一下白色的颜料，再蘸一下我们的焦茶。谢谢你们的关注啊，不要忘记关注我。蘸一下这个重色，蘸一点点的重色，一点点的重色。你看，整一个向上去托，去调整。你看，就是最后你看啊，你需要去调整什么东西的时候，你看，比如像这个地方啊，去加一个瓣，对吧？加出一些。来了，该说你了啊！没看到，蘸一下我们的焦茶。对，怎么调试啊？调试啥？怎么调整是吧？你觉得哪里不够？你看像这些地方位置有点不够的啊，你去添一下啊。位置不够的啊，可以去添一下，是不是？添一添，他说我啥了？添一添，你看像旁边这些地方，你看都可以去添一些大瓣，对吧？添一些稍大的瓣，最后修饰修饰就好。就我们整体的牡丹还是需要靠调整出来的啊！你看，对吧？一半一半的给它折起来，年轻小伙子啊，还好吧？蘸一下我们的焦茶，终于刷到，你在找我吗？对，让我推的没有，我之前没有，笔尖点一下一半。按推开一个小瓣，对吧？一个一个小单瓣出来啊！蘸一下我们的焦茶。喜欢这个年轻小伙子的花花吗？对，我这个年轻小伙子可以打动你吗 ？OK， 中间简单给它添一下就行了啊，添一下就好了。对，中间这个地方，中间我们添一添。添一下啊，蘸一下我们这个啊盘子，刚好看这里啊，笔蘸一下咱们这个玫瑰红啊，玫瑰红，一点点玫瑰红，然后呢去勾勒一下啊，盘子很脏，去勾勒一下花瓣轮廓，哎，朝外点，你看。对吧？向里边添一下调色，看一下我画完了，都画完了。我的这个是哥哥还是姐姐？已经画完了。啊，勾勒一下。简单的啊，勾勒轮廓是吧？勾勒轮廓会比较亮。银丝冠顶不流行了吗？对啊，那个是个热度问题，偶尔也会画。你们想看银丝冠顶是吧？想看我们去安排吧。想看我们就安排个2节课也就行了。OK， 然后呢，我们笔蘸一点什么？蘸点胭脂啊，去画它里边的这个白色牡丹调色啊。白色配色我给你们看，配色放这儿。画其他颜色吗？其实你画其他颜色，你可以用别的方法呀，咱们不用定着就这一个方法，方法多种多样的。好，笔尖向这点一下，
方法很多很多，不要盯着老师这一个方法，因为本身这个命题啊，我希望我的学生们或者来看到我的家人们啊，你们可以接受我的这个花头，也可以接受其他，比如说有一些比较模糊的，你们也要去接受啊，也要接受，这样才是一个正确的学习方式和学习态度。就你可以喜欢我们这种啊花瓣比较分明的，同时你也可以喜欢那种层次不明的，这就是一个我们学习的这种态度很重要。哎，好的，晚安，睡那么早。然后我加一下这个雌蕊怎么画的啊？看这个，喜欢我。好，继续的啊，这是加点我们的藤黄加花青，藤黄加花青咱们多加一点，多加一点。白色画纸上不好画，哎呀，这个看你怎么画了就啊。你看我在这个地方怎么画的一个雌蕊啊？你看，这个时候你看是一个什么形状？1、2，扇形，看见了吗？太白，3绿加点交叉，看见没有？我把它画成一个扇形的，就像我们这种唐代的这种花店是一样的，喜欢就好喽。蘸一下我们这个绿色啊，蘸一点点。OK 啊，加一点点就好了。然后呢，我们啊用点胭脂，你看，就很细节、很细节的地方，我给你们看镜头，看进去。哇哦，哇哦啥？哎呦，看一下我们这个细节，就你想把一个东西画得好，它一定是要有细节，沾点胭脂，要有点细节，没有细节的东西它比较呆，比较呆。你看啊。哎，用胭脂走一笔，你看，哎，对吧？用胭脂走一下，画人好看啊，喜欢就好啊。然后呢，我们蘸点什么？你有紫色，用紫色；如果没有紫色，就用那个胭脂啊，加点白色。对，胭脂勾点白色，不超过18。你不睡了吗？白色啊，加点白颜料。看完再睡吧，我也快了，很快画好了。白色笔尖呢蘸一点我们的紫色啊，强烈要求我们这个萤火虫姐姐把它看完再睡觉啊。你看这个地方呀，画这你看，哎，1、2、3，我很细节的啊。其实你学起来也不难，你看。很细节，这种淡紫色加在上面啊，对，加一点点淡淡的紫色在上面，不难的，你认真学就不难哦，对不对？又的完，好的。然后你看啊，接下来呢，我们加什么？加白色的丝丝啊，这样细节能看到吗？花心儿的线，比较细节，比较细节。蘸一下白颜料，我们笔蘸一点白颜料。你看啊，哇，这个近距离这么近。笔蘸一点白色，有啊有啊，好看啊！蘸一下白颜料。就是如果说你现在按原价去拍保姆的话，我觉得你还是去210会比较好一点啊。刮干一点，刮干一点啊！来晚了，哎呦我的妈呀，没事，在课里。你看，然后呀，顺着这个小丝儿啊，小丝儿，你看，看见没有？拉细一点。对吧？拉出一些，明天不画这个，拉出一些小丝儿，这个距离能看见吗？啊，拉一些比较细的丝丝，然后呢，我们来画这个花蕊啊，我画点铜黄。对，我们花蕊怎么画？看好了啊，就你在画花蕊的时候，你看我们每一个丝上面顶3个蕊，能听懂吗？你一个丝顶3个蕊，你看啊，我的配色
是太白加藤黄，太白多黄色少，太白多黄色少，又黑了，不是吧？这样能理解吗？太白多黄色少啊，你看那么干，那就这么干。然后你看这个蕊是咋加的啊？你看，比如这根线，一根线上加3个点，看见没有？一根线加3个点，这里加3个点，1、2、3。面壁去面壁上，他是又想找机会溜走去面壁，不许把不能让他跑掉。看到了吗？一根丝加3个蕊，听懂了打个1。你看一根丝上面顶3个蕊或者4个蕊都可以，听明白了没有？这样子你会画不乱，你这样画的不乱哦。对，这样画的不乱啊。你有些就是那种它容易乱了，还很好看的这种蕊。OK 啊，对，他是想趁着这个什么，去那什么，去面壁就溜走，不许走。你看啊，这个地方我还可了解你了，可了解我们萤火虫姐姐了，姐妹啊，坐好了，认真听课啊。你看这样一个花蕊就出来了，喜欢吗？喜欢点个赞打个1啊，喜欢点个赞打个1。OK，又一个花头就出来了。都不敢画蕊了，这个蕊好看吗？好看的点1吧。OK， 又一个花头画好了啊。画完以后呢，我们去修饰一下，画点叶子就完成了。对，画完之后加点叶子就 OK 咯。好，我们现在来整体的画一遍叶子，整体的啊去调整一些叶子出来。毛笔呢，清洗一下。靠面画，好，蘸一下花青，因为我希望我的每一节直播课啊，都给你们带来的是视觉上的享受。就我不是画商品啊，老师不在里边，我不在直播间画商品，每一张作品都给你们创造的比较美一点。我觉得这样一方面有利于我自己的提高，另外一方面也有利于你们的提高。大家说对不对？我们不画商品，我们不去流水线，咱不流水线去。我原来也有时候也会那么想，我就想就带你们流水线吧，慢慢的你们也能画好。我想不行，我放弃了。流水线带着带偏了，回头就偶尔我们教一教简单的，偶尔教一教简单的了，然后呢或者穿插着教一下简单的啊。对吧？中间给它点一点，中间给它点一点啊，随机的，这个都是随机的，我都是随机发。蘸一下，你看胭脂，你看我朝这个下边，你看点一下。二宝，你什么意思？啊？什么个意思？你给我把灯关，你干嘛？一边去。二宝把灯关了，刚才。哦，他现在已经会关灯了。你看啊，把下面这个叶子啊再填一填，对吧？朝下面添一半啊，添一半。你别站那行不行？我害怕你站这里，我怕你又关灯，你能不能去那边啊？蘸一下花青，蘸点胭脂啊。他很喜欢去按那个开关，你看下面这个地方啊，加点叶子。哎，往下一片，对吧？一片一片加，他很喜欢去关灯啊，那些就比较喜欢动手，他特别喜欢动那个开关。你看，推开一个叶子啊，推一下，你看笔尖去点一下，对吧？加一些这种重叶啊，加一点重叶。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养过小动物，其实它能够感觉得到你的表情的，
就表情变化，他们很能明白。因为我有一次很难过的时候啊，他知道用那个爪子摸摸你的脸，对他二宝他是知道的，就是小动物他们其实都明白，有一种说不出来的感觉。OK， 你看这个叶子要去夹就行，你不会夹叶子，慢慢来，慢慢来，就是下面这一块给它托起来啊，托起来，给它托起来。对，你有时候你跟他说你不要它了或者干嘛，你能感觉到他明显他不开心，你就知道，或者你骂他，他也知道。就你骂他，就比如说你说你怎么乱搞呀，或者干嘛的，他知道的，他会躲起来。OK， 加一点这个啊，你看，对他们对你的那个，就是这种面部表情啊，或者这样子，他们是能够感觉得到的。然后你看，基本上叶子处理啊，比较简单的处理一下。然后呢，在这个下面我们加一些花梗啊，花梗。毛笔呢蘸一点我们的藤黄，笔蘸藤黄，加一点这个绿色，你看有点微微发绿，蘸一点胭脂。微微发绿加点胭脂，你看朝下面填啊，朝下面填。这个下面啊，这朵花你看点下来拖到这儿去一下，你看好了，我的用笔啊，点先一笔翻过来啊，先一笔翻过来，对吧？先一笔，然后朝这一边你看点向上啊，向上一笔，分开两笔去表达，对吧？先分开两笔啊。然后呢，笔蘸一点咱们这个胭脂啊，胭脂你看，朝这个下边你看啊，笔尖点1、2，填下来一笔，填下来一笔，然后给它点一点点啊，点一点点，对吧？调整出一个小枝干啊，调整出个小枝干。好，笔蘸一下我们的藤黄，加一点什么呀？加一点这个胭脂，你看啊，朝这儿包进来。对吧？啊，它就是向里边去包裹着，知道吧？它是包进来的啊，朝里边去包啊。包完以后呢，我们呀朝下面这个地方啊拖开，对吧？拖开一个小小的啊小盖儿，加出它的老枝干叠在里边，加上赭石。加一点我们的墨汁啊，赭石加墨汁，毛笔吸干。赭石加墨汁，毛笔吸干，上面拍一拍，碾成散分状啊，碾成散分状，理解了吗？啊，碾成散分状，然后你看啊，像这个地方啊，你可以用铅笔带一带啊。有的家人就是你画不好的，我们铅笔描一下，你看，先往什么左边折一下，然后右边，对吧？再往下，哎，可以再往左这样折起来。然后呢，你看老枝干穿一穿啊，1、2穿过去。用铅笔可以走一走的，因为很多人他们枝干画不好，对吧？或者你看在这个地方点1、2，在这个地方你看分开这个地方，你看出去一个枝干。因为很多的枝干是画不好的，所以说我们在枝干表达的时候就要细心一点啊。你看怎么画？笔向这儿点1、2。3、4、5、6、7啊，出来一个小盖儿。所以要练呀，要练习哦。你看到这个地方啊，笔尖压的扁一点，你看啊，对吧？穿出一个小枝干，从旁边走啊，从旁边走。好，另外一边你看，朝这儿笔尖点下来一下，2、3、4、5、6，对吧？慢慢的给它穿下来，给它带动一个枝干啊，带动个枝干。再蘸一点什么呀？我们的赭石加点墨汁啊，加点墨汁。你看你这样，然后4尺的是吧？对，你4尺的画这个枝干就有了。好，你看旁边这个地方，你看。对吧？就接进来了啊！你看
这个枝干这种一段一段的感，笔要停顿呢，笔要停顿啊，你边走边提它就出来了啊，边走边停，然后你看笔沾一点我们这个墨汁，你看在外面，你看走一下，对吧？提一下啊，把这重色啊给它提出来，你看。对吧？用重色给它提一提，这个枝干其实你就经常像我这样啊，你看去写毛笔字也行啊，写毛笔字也行。OK 啊，这样一个老枝干，我停的颜色还是淡。你看这样一个枝干啊，基本上就呈现出来了，呈现出来了啊。沾一点我们的这个墨水啊，沾点墨水啊，往上面再翻一支上去啊，翻一支小干，翻一支小干啊。好，继续的画点我们的小叶子。整一个笔呢，蘸的是我们的藤黄、花青，蘸点胭脂，胭脂比较重啊，胭脂呢咱们加的比较重啊。你看。首先加一个什么呀？大一点的圆，看到没有？第一笔加个大圆啊，加个大圆。第二笔一个小圆，第三1、2，小小的把它叠起来，能理解吗？是不是叠一下就出来了？能够理解打个1，谢谢。好，这个呢也是一样，你看，给它包裹起来，包裹性强一点。像这个地方，你看，哎，往里边折一下之后，你看，出来一个小叶，对吧？这样就比较灵性了啊。你在那个地方，你看花枝旁边的地方，你看出一些这种比较小的叶子，这个就比较符合我们的植物生长的一个原理啊，比较符合植物生长的一个原理。好，朝这边你看啊，点穿下来，穿一个啥？穿一个小枝子啊，穿到这边。藤黄、花青，沾点胭脂啊，你看，朝这边啊，侧边这个地方，你看，点按出来一半。啊，按出来一半，颜色我们加深一点啊！你看，点再来一半，点按再来一半，是不是就很灵性了？这种东西很细节，你看点，加一个小尖，代表着一些小尖尖，它们在一些小叶子在后边。对，不要去犹豫，你画的时候，对吧？有些小叶子是藏在后边的，藏在后边。OK 啊，那你看这一块叶子就藏在这里边去了。笔蘸点藤黄，蘸点胭脂啊，你看在这些地方，你看点加一些比较小的小花苞，藤黄加胭脂啊，加一些比较小的小花苞。你看这些地方加一些花苞，对吧？多加一点花苞。然后我们要整体的检查一下，哎。这一块啊，有什么地方还需要去叠加的内容啊？有没有什么地方需要我们去加的 ？OK， 我看到有个地方需要加啊，藤黄啊，胭脂，你看这个地方上去，对吧？这个地方需要加，那这个地方要加什么？再加几个叶子，不然它会太平了啊，太平了。蘸一下花青，蘸一下胭脂啊，蘸点花青，你看。在这个下面这个地方，你看，添一个小瓣啊，添个小瓣。毛笔呢，清洗一下，蘸点清水，你看，哎，给它覆盖覆盖啊，对吧？蘸一点清水啊，去覆盖一下，啊，蘸点清水去覆盖一下。然后呢，整体的啊，把它调整一下。比如说，我们感觉这个地方啊，叶子有点空，有点太空了啊。你看，加一些小叶儿，加到这儿去。OK 啊，这样我们整一幅作品就完成了啊，整个作品就完成了啊。喜欢给我点点赞吧，整个作品就完成了啊。然后我们可以去什么勾勒我们的叶脉啊，勾叶脉。就是这个毛笔啊，蘸一下这个叫墨汁啊，
毛笔蘸点墨汁儿啊，你看，画点小圈，画点小圈啊，蘸一下我们的白色和3绿，就是让它整一个美就更好看一点。翡翠绿也可以啊，翡翠绿加一个白色颜料。对，你看，白色加上我们的翡翠绿，白色加点翡翠绿，你看好了点哪里？代替它的什么胎点？代替它的胎点啊，然后呢，用这个墨去勾勒一下就好了，明白了吗？用墨线去勾勒一圈啊，稍微湿点的墨。完成啊，完成啊，简单的点一点啊，有时间画画了是吧？OK 啊，然后我们勾一下叶脉，这张画就画好了。整体的勾勒一下叶脉啊，我这个叶脉呢用的是一个小楷的笔去勾的，看我的叶脉是怎么勾的啊，很重要。笔蘸的是胭脂，胭脂加上我们的墨汁。但是你不要太湿，胭脂加墨汁你不要太湿啊，湿的会化开的。对，胭脂啊，像什么上的多少版本的啊？你喜欢我的这个画法是吗？啊，勾勒稍微细致一点，不要太厚了勾的。你咋也不关注？好的，喜欢就好。主要是我想就是，我希望每一节直播都能够听得懂哦。对，你们都能够听懂，其实才是最重要的。重要是能听懂先。谢谢，不用谢，没事。那我也不会，这个总有个过程嘛。但是你会欣赏了啊，对吧？但是你会欣赏了，对不对？是不是感觉就像我跟你们说啊，我前几天我去找那个油烟机，你知道吧？完了我去一个大品牌，哇，他那个油烟机真好，又好看，这东西又好。完了我今天去另外一家店，哎呀，那是啥呀？那油烟机，就感觉不想要了，我还是换那个好看一点的吧，我觉得。对，我最近就是在买一些家里面的东西，我比较自己逛，我比较放心一点嘛，对吧？所以我都自己逛，我自己逛的时候，我就发现好多东西，很细节，我这一下就学会了很多装修的东西。哎呦我的妈呀！OK 啊，我们这样一张作品就画完了啊。那已经在采购了很多了，已经。倒不是要结婚的问题，而是要先用着自己住，可不得也得用吗？自己住也得用啊。比较，OK，这样整幅作品就完成了啊。我拿一个水给它喷一下，好吗？对，喷一下，老规矩。可以截个图，稍等一下啊，我弄完之后大家截图。晕倒。